荣耀 V20 深度评测。2018年，荣耀在技术方面有了诸多突破，旗下的机型也被搭载了各种前沿配置。游戏方面有 GPUTuber 液冷散热，屏幕设计方面有蝶式无轨滑屏和魅眼全视屏，通讯导航方面有 LinkTuber 电梯高铁模式和双天线导航，相机方面有超广角镜头 AS 超级夜景4800AI超清摄像，软件方面有悠悠智慧生命体 Magic UI 操作系统。荣耀在2018年给旗下的产品带了全面的技术升级，今天刚刚发布的荣耀 V20 就集合了绝大多数的吓人技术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它将是一款体验很好的手机，所以我们就来测一测，看看荣耀 V20 是否能够兑现天赋。荣耀 V20 搭载了一块 6.4 英寸 LCD 魅眼全视屏，倍率为 2310×1080， 屏幕尺寸比荣耀10的 5.84 英寸大上不少，适合喜欢大屏的用户。当然这块屏幕最大的特点还是屏下摄像头。荣耀 V20 的前置摄像头以一个圆点的形式位于屏幕的左上角，信号图标的左侧。 V20 没有采用直接打孔 LCD 的通孔方案，而是在 LCD 之下打孔的盲孔方案，盲孔技术难度更高但效果更好。4.5毫米的小孔径把屏幕显示影响降到了最低，最终实现了比刘海更接近于全面屏的状态。拿到机器后，前置摄像头的开口并没有想象当中那么突兀，不特意看的话都注意不到，比唐突的刘海好太多了。由于屏幕的良好透光性，前置摄像头依然能够提供无异于普通手机的自拍体验。如果说魅眼全视屏是荣耀 V20 对科技的追求，那么与莫斯奇诺的联名则是表明了 V20 的艺术和时尚的气息。莫斯奇诺是一个成立于1983年的意大利时装品牌，以高贵时尚和俏皮著称，很符合荣耀 V20 既时尚年轻但又不过于浮夸的气质。 V20 有魅力红、幻夜黑、魅海蓝、幻夜蓝和幻影红五种配色，其中幻影蓝和幻影红才是莫斯奇诺的联名款。联名款有两个专属壁纸，分别凸显了莫斯奇诺的产品 logo 和经典的小熊形象。